越来越多，对不对？现场的小朋友也越来越多。对对对，哎，真的，我们春酒是有带巧克力，所以。因为今天是情人节，情人节我刚刚有看到，对，所以你想要怎么样的方式送出去，还是要猜歌啊？还是像后面的阶段，我们再来跟小朋友来做分享。好的，好的，对，应该让小朋友来猜歌哦。哎，可以，现场应该有情侣吗？有啦，应该多多少少也是有。等一下，我跟雪雪牵一下。好，没有。你可以今天开房子，开房出租这样。飞鸟与蝉哦，是我们现场嘉宾点的。那还有一首也是这样。点的歌曲哦，就是《人海中遇见你》，也是很浪漫的一首音乐哦。那这时候让我们云心美女来送给大家。这首我们好朋友来点播的歌曲《人海中遇见你》，哇！那。